春夜，唐·白居易。霜草苍苍虫切切，村南村北行人绝。独出门前望野田，月明荞麦花如雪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被寒霜打过的灰白色秋草中，小虫在窃窃私语着，山村周围行人绝迹，我独自来到前门，眺望远处田野，明月映照下的荞麦花白如雪。再读一遍，春夜，唐·白居易。霜草苍苍虫切切，村南村北行人绝。独出门前望野田，月明荞麦花如雪。